啊，广州大概是全国我最喜欢的城市。从番禺的顺德菜到荔湾的老牌酒楼，再到珠江边的鸭脚扎和白天鹅的早茶，每一餐都回味无穷，每一餐的机会都弥足珍贵。旅程结束要离开这样一座美味的城市，难免会有些失落，但幸好广州站还有这么一趟列车，餐车的出品，我愿意牺牲一顿广州的晚餐专门来吃。所以本期视频您将看到绿皮名车、一栋酒楼、著名小站、经典早餐。好的，各位下午好，我是虾，欢迎来到广州站。有听说广州站远期应该是要大规模改造，也不知道这个经典的站房正脸还能不能坚持下来。不过确实，广州站这个站房现在都已经有些不够用，而后面还得再引入好几条高铁线路，那确实得大改了，加个高架候车室什么的，大伙儿也能舒服些。最起码不用像现在这样，在屏风也只能被迫扎堆在那几个并不大的候车室里，检完票上台还得使用老北京方案走地道过去。说回列车，今天要送我们离开广州的就是这趟直100次由广州站开往上海站。列车将于晚上6点10分从广州站发车，随后沿着京广线一路北上到株洲。列车将在株洲换向，之前的车头改作车尾，之前的车尾改作车头。之后列车转至沪昆线运行，明天早上经停一下金华，并于明天上午10点40分抵达终点上海站。全程1810公里，正点用时16小时30分钟。广州出发时，列车由这台和谐电 AD 0378号汽车牵引，它会一路带我们到株洲站，途中一站不停。随后呢，它会在株洲站下班，并由另一台上海铁路局的和谐电 AD 继续牵引我们到上海站。其实这趟车之前很长一段时间都是韶山巴来拉，我去年9月份坐这趟车的时候，就是韶山巴0149来当班。但毕竟让这些当年设计出来是为了在广深线的大平地拉10节左右短编组的城际列车的准高速小车，来拉20节的大编组绿皮去爬京广线南段的坡道和弯道，确实有一种用50宏光拉半挂的美。更不用说新车和谐电 AD 更现代舒适的驾驶环境，和比韶山巴翻了1倍的牵引功率带来的操控性飞升了。再考虑到这些韶山巴有的可能岁数比我还大，那确实该换还是换了。而直100这趟车呢，本身也并不是一个简单的广州到上海的直达特快列车。1997年5月，上海与香港间开行了99、100次沪港直通车，随后列车车次先后变更为快99、100次和特99、100次，最终才演变为了现在的直99、直100次。直通车时期，列车以12号车厢餐车为界，1至12号车厢中到香港红磡站，旅客在上海站上车时直接办理出境手续，抵达红磡时办理香港的入境手续。所以在到红磡前，这12节车厢的门不会打开，而13车和往后的车厢则是作为正常的国内列车运行，中到广州东站，并且会在广州东站被甩掉，不进香港。如今沪港直通车的功能已经实质上被高899、高900次动卧列车取代，红磡管制站呢也已经撤销，直99、直100也终于可以安心坐沪广直特，13车和后面车厢的旅客也可以到餐车来享用美餐了。欢迎乘车，今天这趟的旅客远远比我想象的多。实际上我在出发前一天下午看12306都显示这趟车的软卧还是绿色的有票，也就是余票大于20张，还想着说今天保不齐又能一人软包。刚才来广州站前呢又看了一眼，好嘛，全候补，票卖的比古乐联冲的还快。所以呢，出门还是得尽早确定行程。我是习惯性的在12306放票的那一刻抢了票，就还都一切顺利。像5一假期和寒暑假这种高峰期，不提前2周蹲点的话，可能就真的只能赌候补了。祝大家抢票顺利，5一假期出行愉快。晚上6点10分，直100次准点发车。如果一切顺利的话，我们应该会一脚油直接干到株洲，中间不在任何地方停车，包括临时停车。这样的长次定的对于一趟过夜车来说非常理想，可以减少停车和发车给旅客带来的疲劳，让旅程更加舒适。同时呢，直100次全程全列禁烟，广播也在反复强调本车禁烟，所以这一路上的舒适度应该就会非常美妙了。旅客朋友，本次列车各部位禁止吸烟，吸烟危害您和他人的身体健康，危及旅客列车安全。为了您和他人的健康和安全，请不要在列车上任何部位吸烟。感谢您的配合。直100次老进港车，这其实是我第2次坐了。去年8月份的时候，我坐过一次是直100的硬卧。就是一个非常经济实惠的由上海往来于上海和广州之间的选择，并且也很舒服，所以我对这个车是非常有信心的。那么我现在呢在软卧包厢里面，但其实这个车我想刚才看车号好像是54611几，就算是比较老的一批国产软卧 2.5T 了。
但是硬件真的是一点问题都没有。来，我们来看一看。哎，对，来，这些布置什么的，其实没有任何的那种专门的什么有特点的布置，就是一个非常常规的上海局的内饰。哦，换 LED 了，好啊，这也不偏色了，哎，可以，这个很亮，但是好像机械状态不是很好。OK， 影视控制器，哎，但是他们把这个网兜给拆了，没什么用也是，衣架什么的都是完全没问题的。这边电视从来不亮，然后回来的话 ，Have a good sleep。本次列车提供耳塞及眼罩，哎呀，真不错。水壶，我的手机，盘子，底下电源也在，垃圾桶。OK， 就内饰上没有什么像直六那样的特别出彩的地方，但是作为一趟往来于全国最大的，应该算是吧，两个一线城市之间的列车，包括这车甚至是以前的进港车，这套东西真的完全可以了，非常好。我这不可以吗？港子好像没有带的东西，就是充电宝。作为老进港车，直100的餐车应该说放到全路都能算数一数二的，并且呢，虽然是老的沪港直通车，餐车的物价却完全没有香港化，即便是放到地面上也非常公道，甚至应该能比上海市区还便宜不少。并且各位可以仔细看一下菜品的英文翻译，这个翻译质量应该说非常好了，不愧是老进港车，真的非常有水准。直100的餐车，这真是久负盛名了。这好多旅客应该都是慕名而来。这个餐车的好像应该是红烧鲈鱼吧，是非常好吃的，很期待。红烧鲈鱼应该是直100上最出名的一道菜，至少我就是冲着这条鱼来做的这趟车。成品色泽红亮，香气扑鼻，鱼身在炖之前呢，先过了一遍油，鱼皮的花纹透过浓郁的酱汁清晰可见，既丰富了口感，又让成菜外观更有层次。那么我们就来试试味道吧。它这个鱼皮就是做红烧鱼的话，你得先过一遍油嘛，这个鱼，然后它这个鱼皮炸的特别香，完事儿它这个料汁呢又调的是那种又很经典的那种上海式红烧的偏甜的口，这个真的特别好吃，哇！不愧是前进港车呀，这太好吃了，这个红烧鲈鱼应该称得上是我近10年来吃过第2好吃的红烧鲈鱼。您问第1好吃在哪儿啊？那其实就是去年9月份做了那趟直100，那次的鱼炸的火要更大一点，我个人会更喜欢。不过我感觉其实如果有什么国际铁路餐车大赛的话，不论是哪一趟的出品，直100的这个红烧鲈鱼都已经是可以代表中国去参赛的水准了。我们这次还点了一个炒青菜和蚝油牛肉，青菜呢很新鲜，调味也很合适，牛肉应该是用小苏打抓过，比较滑嫩，带有已经腌制进去的蚝油味，很下饭，非常好吃，这顿饭很过瘾。开水真的是能饮用的吗？不过这么写的话确实挺形象的，特别是底下翻译的 boiling water， 很多外国人可能想不到这里面会出来能直接泡茶泡面的温度的热水，这样写的话确实能稍微吓唬一下他们，并让他们非常的注意安全，但还挺实用的。 OK， 老样子，快速过一遍。哇，OK。这车3月份做的 A1， 所以，但是上一次 A5 是19年，应该差不多到日子了。手机兜，然后这儿是一个坐便，纸呢 ？OK， 好像是有，行。剩下的也没什么了，这也不知道是谁扔这儿的消毒纸巾、水池子什么的。这边，镜子还行。 就是这个点儿的也都比较暗，窗户没有打开。OK， 也就差不多这样。
列车正在接近衡阳站，衡阳也是一个很大的铁路枢纽。以前很长一段时间里，广铁的总部其实是在衡阳，并且当年还叫衡阳铁路局。目前的衡阳也有京广线、京广高铁、吉衡线、淮衡线、衡柳线和湘桂线等多条线路汇集于此。车站里边也是非常繁忙。我们路过的时候，里面能看到停了2趟车。看时刻表推测，在列车的另一边也至少停了一个特26或者特290给我们让路。除了停着的哥仨之外，车站另一头还有一趟快435次正在进站，忙得跟春运一样。路过了这么多次衡阳，下次下车去看看吧。话说各位有什么推荐的衡阳美食吗？我记一下，下次去试试。从衡阳到株洲，列车最快也得跑1个半小时左右。现在已经快到0点，这段区间是真的什么都看不见。包厢已经熄灯，那我们也暂时先休息一下吧。各位一会儿见。好的，不知道刚才大家有没有睡着？总之，欢迎来到株洲站。从广州一路带我们上来的河西电一地0378号机车到这里就要摘挂下班了。随后，另一台上海铁路局的河西电一地会直接挂在我们现在的车尾，继续带我们到上海。从地图上看的话，差不多就是这样。我们走京广线抵达株洲站的5站台，在站里边完成换挂换向，然后如同倒车一样出来，拐上沪昆线往东走。当然，实际上这个时候新机车已经挂在列车前面牵引列车，所以我们并不会像美国火车那样一路倒骑驴前往上海，还是没那么逼死强迫症的。不过，虽然现在列车已经停稳，但是车厢门不会打开，也就没有办法下车去围观摘挂和挂车什么的，就只能在包厢里边慢慢等了。隔壁古道进来的是贵阳开往温州的快942次，由金温公司担当运营。在列车水牌的下边也可以看到金温的 logo， 他们在这里停11分钟，不知道是我们先走还是他们先走。现在我们的车因为广铁的机车已经摘掉，而新的机车呢还没有挂上来，所以就没有供电，也就没有空调，略微有一点点闷。不过毕竟现在还是4月份，并不热，总体就还好。凌晨1点26分，至100次株洲站发车。现在列车行进方向已经更改，之前的车尾变成了车头。京广线上的旅程到这里就告一段落了。我们即将转乘沪昆线向东前往上海。不过在睡觉之前，还有一个小站值得再讲2句。好的，欢迎来到五里墩站，这是我们离开株洲后在沪昆线上途经的第1站。刚才的株洲站作为京广线和沪昆线相交的大枢纽，很多车都会在这里停车，并且因为要换挂或者换司机，很多车的停站时间都得奔着15分钟往上，导致株洲站很长一段时间内站台完全不够用，所以从沪昆线过来转上京广线的车就得经常被扣在五里墩等半天。于是呢，这站直接被很多人叫做五里墩，但直99至100次基本免疫这个设定。由于是进港车，并且进香港之后，列车直接就是走东铁线，并且和东铁线自己的长得跟地铁一样的车混着跑到红磡，而东铁线里面呢又基本没有超车条件，这就造成直99至100次一旦晚点就会把东铁线自己的时刻表搅得稀碎。所以进港车一路上都是最优先通行，尽可能准点到深圳罗湖那边，避免让东铁线的调度和通勤客流抓狂。不过现在所有的进港列车都已经改走高铁线进西九龙站，东铁线那边呢只有港铁自己的车在跑，就不用担心这些了。好了，现在也1点半多了，也该歇了，时间不早了，那就晚安。早，现在差不多7点45。昨天晚上要是睡得怎么样，那其实也就这么回事。主要是这个，对吧？这车株洲换向，这肯定是要起来看一看的。而那会儿呢，也都得1点1点半了，所以就其实有效的睡眠时间并没有很长，但整体还是可以的。这个车2T 还是很稳的。一会儿准备吃早点去了。刚刚过去的金华站是我们全程唯一一个会开门的中途停靠站，显然不少烟民都憋坏了，冲到站台上就使劲坐。比较可惜的是，不管在广州还是在金华，卧铺包厢的玻璃呢都不朝站台，所以就没有办法擦，也就只能这么凑合着到上海了。昨天晚上躺在床铺上就想吃大排面，那么我们现在去餐车吧。早饭的选项只有这3种面，大排面和雪菜肉丝面都是非常经典的上海特色，但是很显然，谁能拒绝大排面里边那巨大的一块炸肉排呢？所以呢，哇，这一碗面是真够大的。来，我找个手机来对比一下，是真够大的啊。
这个碗是真的硕大，脸盆一样。我觉得容积可能跟我煮面煮鸡蛋用的锅差不多。下面是足量的面条，上面是一块炸的喷香的肉排，旁边还搭配了雪菜肉丝以及珍贵的几颗青菜。肉排呢有点偏甜口，很嫩，并且应该是提前腌制过，非常入味。搭配的雪菜肉丝呢也有些解腻的作用，再配上青菜，一大早就能在火车上来上这么一大碗，真的，我想不到什么比这个更过瘾的，在火车上开启新一天的方式了。上午10点38分，列车提前2分钟抵达终点上海站。可以说直999之100次就是目前我最喜欢的往来于上海和广州间的方式。比高铁便宜的票价，严格禁烟的舒适车厢，再加上全国顶级的餐车，我可以像坐游轮一样享受整个旅程。我真的推荐各位有机会一定要来试一趟，尤其是试一下餐车的鲈鱼和大排面，我现在想想都在咽口水。感谢一路上铁路工人的服务与协助，也感谢你能看到这里。如果喜欢的话，欢迎点赞投币、收藏、关注一波，你的支持会帮助我们产出更多更好的视频。你就辛苦啦，那么我们下期再见。